古早里菜鸟特色拉面真好食哦，真是的哦，真欢喜耶！啊，我最近还迷昏洋洋杯啊。阮店里即马有一个奥客来乱。是，我了解啊。好，麻烦你啊哦。把迄个天用完的网络 ID 找出来，顺续检举。原来你会看直播哦。咻咻，三宝啊，你拍赢迄颗啊吼！哪有可能？我只是甲伊讲风格，召唤伊真晦气尔。三宝啊，是安怎鸟仔无适合用路机法？老实讲，其他的鸟仔袂想要做工课啊。恁规个吼是少数。